整个洪仲丘相关的命案延烧了1个多月，然后呢，中华民国倒了2任国防部长，走了1个陆军司令。那马总统呢，还忙着要去中南美洲跟过境纽约。可是回头来看哦，今天就冒出了一个消息，什么消息？严明这个新任国防部长，听说耍了官威。我们看一下下面这则报道。 从杨建筑手中接过印信，严明从这一刻起，除了得统御三军，还得重整低落的士气。就在严明接任国防部长的隔天，他立刻下令招来全岛近1000名旅级以上的主官管，来到了中爱营区，召开全军重要干部座谈。大老远把大家找来，开了1个多小时的会议，除了业务报告和座谈外，一大半的时间都是严明在训话。另外通批浪费钱，因为从左营到台北高铁就要1490元，再加上午餐费550，一个人就要3530元，南部这回来了250人，中部200人，算一算至少花费上百万。为了新部长，真的有必要吗？是有开了一个座谈会，那总共召集的开会的人数呢是312位啊，那这包含了就是国防部相关联参单位的这个主管，那整个花费的话呢，也绝对没有像媒体所说的这个100万元。 好，蔡委员，我们看到军方高层的斗争真的是高手过招，刀刀见骨哎。所以你看，严明哦，昨天呢，第一天他上台就把旅级以上的全国陆海空的干部把他集合。你是在耍军威吗？你是在下马威吗？这个是在劳师动众、劳军伤财啊。我是感觉讲你今嘛吼。 严明，你最应该做的就是马上到基层里面去，去跟各部队、跟遐基层的部队，阿兵哥哈，干高薪，打鼓励、打鼓舞，让他们能够恢复士气，能够恢复所谓军人的尊严，然后提振军魂，然后防范军纪发生，这个才是应该你严明。 你要做的嘛，你要往下去扎根，往下去走啊。你怎么把那些旅级的干部招来下马威、下军威呢？那蔡委员，今天会有这个新闻见报哦，一定是有相关的军中的这些中阶的干部哦，有人不满，有人不服，然后就爆料给媒体嘛。所以显然严明未必压得住阵脚哦。说好，这个严明啊，他是一个。 我认为啦哈，他是一个挑战最大史上的一个国防部部长。哦，他现在最需要的是什么呢？总统的完全授权跟完全支持。对，然后他要从由下而上，包括民气可用、民意的支持哈，让严明去做部队的民主化跟现代化。这个是你严明现在最严重的挑战。你看，你一搞啊，把那个全国的旅级以上的干部把他一召集哈，马上有人捅你啊。对，这个一定是不满你的人。 想要斗争的人把消息弄给记者嘛，弄记者来写来污名化你嘛。对，所以严明你现在挑战非常的大，你的责任也很重大。所以你现在应该的是往基层跑，然后让整个基层的士气可以拉起来。拉起来之后啊，你才能够有条不紊的就军中的。 这个民主化，去做落实改革，那未来军中军神移到这个所谓司法之后哈，整个军中的管理哈，完全都要改变呢。未来你可能要更多的用心，人权人道，你今麦未来就是带兵都要带心嘛每当讲处处拢要用这种的军法去威吓，然后要领导，这个不可能的嘛。所以我们这样讲，你现在如果不赶快去建立这些新的观念，或者是军中的新秩序啊，未来这个部队是打不了仗的。所以停止内斗。马总统啊，你在会计法的时候，2、3天就要来盖落过啊，就要把签落啊。你现在军生法，你来坑咧，要等你出国回来才要签。 你说好了，立法院给你拖到，那当时会计法立法院怎么不会拖呢？对，就是有人说了要他快就快，有人要他慢就慢嘛。所以这个物件唔当办啊。赶快把洪仲丘的案子做有尊严，然后还给人家公道，把它结束掉，然后让我们的这个国军可以浴火重生，然后大破大立。那未来咱的国军才有可能作战呐。 要不然的话，我怕中华民国国军会很惨。好，那我们刚刚讲到的红案，今天一早呢，律师团再度抗告。我们再看一下下面这则报道。我们听，敢会当卖冲阵。
洪爸爸难得开金嗓，在媒体面前公开唱歌，而翁立友一听到洪慈庸说过爸爸曾经到高雄听过他的演唱会，翁立友立刻取得联络后，从台北南下探视洪家。很欣赏洪慈庸的翁立友妈妈也一起跟来，还一直的称赞洪慈庸，让未婚的翁立友觉得尴尬，立刻打断，过程中妙语如珠。我看到伊，我讲这是来为伊的迄个付出，真勇敢，真勇敢嘛。不介意啦，有男朋友啊，莫个无。今仔我都真的亲近哦，介坐做伙，佮介握手，会使讲10分的欢喜啦。我昨暝困较袂去，我一个安排。另外，针对案情本身，洪家律师团下午会再和军检讨论再提抗告，因为起诉的人员当中还有漏网之鱼。像参谋主任跟救援，他是人事官的部分，那他可能在过程里面好像有拿就是宪兵官的章去盖，对，那这边部分他们都有相对的责任。而军审法因为马总统出访无法立即公告，洪慈庸说可否由副总统代为公告，让军审法的公告程序不会受到延误。记者张一智、张哲源 SNG 小组台中报道。好，蔡律师，我们看到今天一早你们再度的这个跟军检召开了会议，然后第3度要提抗告。对，因为这个抗告我们是认为说，在这个第2次交保哈，那我们认为说，既然已经提出了有这样一个串供的一个事实，有串供，沈威志啊，还有副局长何江忠3次召开所谓的一个这个我们认为就是串证大会了，模拟应讯，对，模拟应讯，模拟应讯这个基本上他就是在串供嘛，他把每一个人交代得清清楚楚，说你到法庭上要怎么讲话，这个不是串供是什么？那第2点就是说，包括范左宪他在开庭的时候，他竟然拿着一个本子，拿着一个本子在做应讯。这样的话，你竟然还说这个不是已经经过交代、经过大家串供好的一个笔录？我们真的觉得军法官在这方面是很夸张的。所以军检他做了这样一个准备抗告的动作，所以今天找了律师团，那也告诉我们说他们所谓抗告的理由，那跟我们律师团这边交换意见。不过我觉得这些都是在做假动作，因为我觉得所谓的重点，我们认为说，既然这个军事审判法3读已经过了，8月6号3读过了嘛，对，那它3读过主要是针对2部分，第一部分就是说在军法的陆海空军刑法的44条、45条、46条、76条，即刻实施，所以这部分只要经过总统的一个公告，3天内就可以实施了。至于其他的部分，可能就是5个月后，这部分还要再定很多施行细则。但是对洪案是马上有帮助的，因为洪案是在这个前面这个部分，马上就可以有帮助的。但是呢，这个案子到目前为止，立法院还没送到总统府啊。对。结果总统府纵使是他明天说，他跟我们的消息说明天会送到总统府，明天总统在哪？总统今天现在此刻在纽约，去见他的金溥聪了。他为了7夕情人节去见他的金溥聪。对啊，今天7夕耶。我们真的觉得很纳闷。那现在怎么办？就算是把这个法案送到了总统府，也没有人可以签。爱情来。所以我觉得说。整个军中，他对这个军审法，我们目前的感受是有一股保守势力在反扑，会不会在这段期间，因为总统出国，他会到了22号才回国，对，那22号在这段期间，会不会发生了所谓军中又制造了一个怎样的事件？那未来会变成行政院会对这个军审法提出复议，重新讨论。我们现在很担心这样，所以我们认为说，如果马英九你真的对这个25万人上街头的一个呼吁，你真的有把它听进去的话，为什么你在这个军审法的时候，最后3读过，你就表现得不闻不问，你就只准备出国？那我们再讲回洪案，它目前最大的一个危机就是，它所有的证据都已经被湮灭的差不多了，所有的证词也都串得差不多了，对，所以基本上，那为什么你们还不能阅卷？对我们没办法阅卷。就一般来讲，辩护律师在正式起诉之后，至少可以看这一些口供跟资料了嘛。现在他们就是拖延战术，说本案的被告人很多，每个律师都要阅卷，所以你们告诉代理人就只好排到后面去。你军检、你军事法院就停了，不要再办这个案子了，就把全部的卷宗移到桃检去，因为未来也是他们来侦办嘛。让他们先开始准备，了解整个洪案。了解到底有哪些串证是不足的。那第2个部分，第一个是我们认为军检不应该办的，第2是说，如果你要办，为什么你还不动用测谎这个权利？对，
对，因为这个案件物证被消灭，只剩下人证，但是人的供词本身就是不可信的，要怎么去做人证的一个最好的一个检视，就是要经过测谎。就军检，你手头上该用的武器不用，结果不断的在配合这些被告，不断的配合被告。那所以我真的觉得说，他做的这样一个抗告的动作，当然是要做，但是我们觉得是做样子啦。好，那阿仔，我们再回头看哦，马总统升机溜走了，溜到中南美洲，所以这整个案子律师团的所有一切的要求，回到月底又要回到原点了。我们其实必须要先来检证哦，就是我们是不是过度苛求马英九？如果他今天没有讲他管定了，我们会不会对他跑到现场去认不出洪舅舅，这个觉得很生气？不会嘛，因为你原来就说，假设你原来就是我都不想管，我都没有介入，不管混过去，那你就算了。可是问题是，第一个，你今天讲了管定了；第二个，在8月6号当天，军审法已经通过了。请问你为什么不能叫王金平在你出国前把这个法案送给你？我们仔细想一想，如果你说你要管定了，你是不是可以再打一通电话跟王金平讲说，赶快送过来，麻烦你赶快把这个法案送过来，我赶快盖就签了，在我出国前盖了就可以了嘛。对，结果你没有这样做，我们之前讲会计法怎么那么快？对，会计法暗夜偷袭，然后马上就送给行政院，连行政院都收到，还来得及讲说，我们没有要退回哦。这两者就是不对嘛。你为什么？请问在这件事情里面有任何的理由阻止你不能够交代王金平赶快把通过？已经3读通过了，只差总统公布哦，这个法案赶快送交行政院，你盖个章就出国了嘛。而是你要等到13号王金平再送给你，22号你再回来，你盖章再过。请问这样子的拖延有任何的意义吗？没有意义啊，只是表示你心不在此。真的，罗委员，为什么当初会计法在一片叫骂声中可以10万火急的通过，那军审法就可以这样拖？那个你这个精神法的话，它有一个流程的。那大家说，哎呀，是不是总统会故意拖，或谁在故意拖？你躲得了一时，你躲不了一世嘛。已经三审通过的案子，你难道能够还要再把他说，哎呀什么再故意再重新再退回原点吗？其实不可能了，不可能这样子做嘛。那总统回来总是要公布嘛。那在这个他没有公布之前，那就是到底那个军事法庭他们那边，比如说他什么业界的刁难呐，或是说他们一些串供呢办的程序是到底说这个要不要暂停？我是觉得这个我们可以来要求，我们可以来讨论，就说你现在已经精神法通过了嘛，你没有必要继续再审嘛，你们在赶什么嘛所以也没有那必要，或者说你也可以等说好。全部都业界完毕，一次公平嘛？当然你说好，当然是在法律里面，被告是他有优先业界的权利嘛。那你被告业界，那你被害人你也是要业啊。那你干脆就全部都业完了以后，大家公平再来做那个审判的那些辩论的攻防嘛。这个倒是我是觉得这个可以来跟国防部来建议这样子做了。那我是觉得说现在在这个时间点真的是稳定，这个军心最重要了。我想我们在座各位也不希望说国军乱成一团嘛。那我们不能当帮凶啊。我是觉得说这个时间点大家要稍微克制一下了，不要对权力争权夺利者来讲，天下大乱，形势大好。我们稍休息一下，广告过后回到节目现场。